我们几个观鸟人呢，在天还未亮的时候就已经在这边等待一只叫做 Bad Hawk 的东西。我用东西来形容，是因为我还没有看过。所以说现在你们看到的只是漆黑一片，这里真的是很漆黑，伸手不见五指，真的是走路也困难。嘿嘿，这个是什么东西呢？这个是一棵树。然后他们这边的居民呢，可能是原住民或者是这边工人、伐木工人之类的东西，就是上去采蜜，上面有蜂窝。这个白。他们是伐木路，然后我们现在是在一个地方靠近 Great 的地方。然后这个地方正确叫什么名字我也不知道。还有啊，我发现到我们的 cameraman 呢，很不会拿 camera， 他只拍到我的身体，没有拍到我的脸。哇，很爽！但是不说话，因为现在情况危险。拍得到东西吗？你应该靠远一点哦。我讲错，我站在这边的，我讲错。1分钱了。好像是不错哦。经过我们放这泥土过后，等一下更加烂。还没想说烂。他这样子不可以哦。拿车的话，不是要去砍树皮。好像是不错哦。前方在等你了，大家加油吧。OK， 好了。OK 吗？来。风冲太大力了嘛，顺顺压过来，这太重了，你很难control的，高高那边。等一下啊，指挥你这样快着跑。我还是一个这里。你去远一点。那我呀。OK。啊，过头。Oh shit man！ 不好搞。太烂了。不好搞。不好搞啊！不能。不能了。
非常烂的那一种，哇，很深的。所以决定走路。换个轮胎呀，刚才进。哦，还有40了，要退回来。说，据说啊，你这样子前后再多做几次啊，就变1对了。旁边。不能了，它窄了，这边靠到，不要我这样子去。这边靠到旁边了，不能了。我这样子去。你这样子去的话，你一定要经过这边的。嗯。肯定要经过这边。这边还好吧？这边都干了。不好搞，走。不要扭出头啊，把那边挖下来，那边开一条路啊。让脚踢。很深呢，你看半个轮胎耶。有病。走吧。走。Marking 推车。应该是不远了吧？把进车了。好飞哦。结果自以为是我们的我们的计划宣告失败。OK。1分钟了。他不用退后先了咩？哇哦！过来。Go！ 好，上车。历尽沧桑的车子。历经沧桑的学习。这边是历尽沧桑的鞋子，这边优雅的拖鞋。休闲拖鞋。休闲的优雅。07年度。休闲拖鞋。折腾了一整天的山路，我们终于踏上归途。我们的山路。这条是从瑞本高公路过来的。要绑这个在哪？要回到文明。回到我们现在要上班的地方。来，请问对于今天看鸟的行程，你有什么感想？非常的爽，我看到我的房间。OK。来，学哥，请问有什么感想今天？习惯了啊，草根嘛，嘛的，其他草根嘛的，专门不拍。来，明哥。太好了。虚伪又很假。像我这样的。来。啊，不错，这是造就了两个习惯。哦。还有习惯。做了2回多了。今天的任务终告成功，吃饭。